有人问火山熔浆的内部温度到底有多高？你看这位老哥亲自用脚取出一块熔浆后，还想用手去试探熔浆的温度，结果就是轻轻碰到，手就已经被烫起了泡。专业人员在穿着专业隔热服的情况下，手持专业的测温仪器，将仪器插入熔浆的内部，可见仪器显示出来的温度是1162度。接着工作人员用工具取出一块滚烫的熔浆，将其放入一个水桶中，桶内的水瞬间沸腾，变成滚烫的开水，更别说想用手去触碰了。熔浆从火山在慢慢流出来的过程中迅速冷却，形成表面黑黑的火山泥。黑黑的物质看起来没有很热，但扒开黑色的外表，内部依旧是红彤彤滚烫的熔浆。熔浆温度高达600摄氏度至1400摄氏度，它如同一条暴怒的火龙，肆意地在大地上奔腾。熔浆所到之处，一切都要遵循它的规则。坚硬的岩石也被它的炽热征服，重新化为液态。它让我们感受到地球的力量，也让我们对这颗蓝色星球充满敬畏与好奇。点个关注，让我们一起探索地球的神奇奥秘。